这个丢人，干那个丢人，干啥不丢人？啥也不干最丢人。今天呢，准备了满满一车的货，整成本800，看看我卖完能挣多少。走，出发！为什么我宁愿选择摆摊，也不愿意去上班呢？等会儿带你们看一下我摆摊2个小时的收入，你们就全明白啦。今天呢还是下雨，但是只要出摊就多1天的收入，所以风雨无阻。出摊！咱们刚到摊位上面，先把我们的卫生打扫干净啊！做餐饮的卫生干净很重要的。今天准备了80斤的卤货，总成本800，看我卖完能挣多少！开干！戴好口罩，开始开干。今天是大卖的一天。来，美女想吃点啥？鸭爪、面筋、乌冬豆腐，还拿1个猪脚1个猪脚，还有半根肠，然后还有1份。好，还有1份。3个鸭胗，然后还有1根肠。拿原味的吧，反正不要辣的，这个小公吃。95块钱，这边就行了。你是2号。我们家的卤杂呢，可以做成中辣、微辣、麻辣和不辣的。这样子的话，受众人群广一些，生意自然就更好做一些啦。好了，你去分啊，1号、2号，1号微辣，2号中辣。来，你的2盒好了，好嘞。慢走好就再来啊，手套在盒子旁边啊。这是你的豆腐，有根签子，这是妈妈的，好，有手套啊。来5号，好，来，特辣啊，2盒是吧？来，你夹在这里。第一次吃还是吃过多少菜？第一次吃，一人买1盒啊，70、80、90，正好听好了。啊，一起是吧？他的是9号，你的是10，都是微辣是吧？像我们家的卤杂啦，操作简单，出餐快。你像我们这样一锅的卤杂，出餐也就3分钟啊。如果说你们当地还有很大的一个空白市场，点我的头像来找丹哥哥吧。来，9号、10号一起装吧，你自己去分啊。来，好嘞，慢走好就再来，拿了6个啊，来。11号来，其实你看满满的50块钱，有时候也蛮有分量的嘞。来12号来，慢走好就再来啊！你看，我们经过半个小时的一个时间奋斗时间，我们第1步又弄完了。咱们现在去发一下餐盒来，一人给1个的，免得到时候夹不到。来1个，这个是你的，是一起的是吧？今天就来了，昨天买的少了，傻了。来，你慢慢夹吧，是你了是吧？你是昨天怎么撒掉的？没提稳，没提稳。再拿一串是40的。再拿上豆腐啊，还有这么喜欢吃豆腐。我呢想在全国各地寻找几个对卤杂感兴趣的朋友。如果说你也对我们卤杂感兴趣，评论区留下你的地址、你的城市，丹哥过来找你啊。慢走好就再来啊，好嘞，中辣啊，好嘞，有6个手套在旁边啊。好，你已经点了是吧？好嘞，慢走好就再来啊。还有吗？还有1个猪脚，看你包不包圆了。我包啊，多少钱？30块钱。哦，要30块钱是吧？对。好，要的。你们这个是哪个时候出摊啊，老板？4点半到4点半出摊。每次我8点来都发现你这里没人。哎呦，8点了，你有时候7点来你都不一定有了。好了，你加我一下了，提前点单了。又来一波高峰期，咱们的货一扫而空了，咱们炒完这些就收摊回家了。你是42是吧？来，慢走好就再来啊！来，小朋友，你的好了，来，慢走好就再来啊！没有东西吗？没有东西了，最后一单了，炒完这一单我们又收摊回家了，全部卖完了。来，你的好了啊！好的，你看挺好看又好吃的，你尝一下。蛮多的。蛮多，1个猪脚也有那么大的。来，慢走好就再来啊！家人们，这一会儿呢，我们也准备收摊了。今天准备的满满3大盘货了，已经全部卖完了。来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一个战绩啊！咱们线上总共是收款了1596，相当于1600块钱。我这里有几百块钱的一个现金啊，今天收红票子的收了几张，然后差不多也就是2000块钱子的一个收入，其实啊挺不错的啊。很多人呢都好奇我为什么卖这个卤杂2个小时就能卖到4位数。其实呢这个跟选品很重要啊。你像我们这种产品的话，客户呢看得到你的是不是现场制作，而且的话呢也是高复购率。你看我的视频就知道啊，我们大部分都是回头客。你看，如果说你对我们卤杂感兴趣，评论区打出卤杂，我来带你吧。